嗨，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相信大家耳熟能详，这是洪荣宏先生演唱的《梦话想爱人》。这首歌呢，作词是黄敏，作曲呢，原本这是一首好听的日文歌《浪花结人生》把它改成这个台语歌来唱洪荣宏先生唱这首歌呢，非常的好听所以呢，嘛有人甲改做国语的歌词啦夕阳里这个梦似浪花爱似风，所以呢，这首歌有3种歌词台语、国语还有日文今仔日咱先来甲大家介绍这个节奏这个节奏旋律配合的洪荣宏先生的歌词先给大家介绍梦话想爱人下一段呢，我们就来给大家介绍日文的歌词日文的歌词来给大家看一下。日文呢，总共有3段歌词总共有3段的歌词。我们和我们岳云呢比照上一次呢我们唱哈拉摩阿拉西摩一样，也写成了3段歌词。第一段呢我把它日文呢翻成台语国语的讲英可爱，请你读台语无讲英可爱，请读国语这是原文的日文的原文下呢这是翻译这是翻译。好，来咱来先来给大家介绍这首歌《梦话想爱人》。来，我们看这里这首歌呢节奏115真紧呢1小节有4拍。对洪先生呢洪荣宏先生的这个声喉呢有较悬所以咱小等唱的时阵，咱都袂唱降E啦咱都袂唱降E啦，咱会甲降低一下若无大家唱袂起哩煞亲像台阶啦哎呀真趣味。来，咱来参考这个音。来收，我们就唱这个收这个高度了来，第一拍呢跟第二拍的前面呢要休息收咪换气来又这里又了嗦啦哆哆啦哆啦嗦咪瑞咪嗦2 3 4这里呢无人咱用读的读这个歌词啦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无人对不对所以我这里加了装饰音，较爱你你咱用读的嘛是2个音，所以唱一定爱唱2音，爱会记的唱歌呢只不过是说话的延续所以呢读字的时阵呢同款这个要安怎长音就是要甲唱好清楚。还有若是有尾音，我相信无人人那个那个这个就尾音请要收，无人比我较爱有这个要唱你也是所以这些尾音每一个字的字头字腹字尾都要注意。虽然速度真紧，咱嘛是爱尽量甲唱好清楚，别人才袂听唔对听袂出来咱伫唱啥物。好来嗦咪嗦啦哆哆啦哆啦嗦咪瑞咪嗦2 3 4来唱歌词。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过来一摆来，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好，过来第二行一样，第一拍休息，第二拍的前3/4拍嘛休息。咪咪瑞咪嗦啦嗦咪咪咪嗦咪瑞哆瑞2 3 4换气打勾勾或者说我们说它是个 V 这就是要换气的地方咪咪瑞咪嗦啦嗦咪咪咪嗦咪瑞哆瑞2 3 4来我们唱歌词。我爱你不是1字也2字，我爱你
我爱这我都加了一个装饰音啊，我爱你，哎就不会这样子啊，你要唱我爱你，爱你，爱你。爱你也是一样啊，其实都有一点点小小的装饰音在这里。我爱你，爱你不是一字也两字，哎，这个跟这个这个是闭口音，读完这字的时阵，嘴巴要记得合起来哈。我是不是用鼻子来唱，是不是不是要唱是，嘴巴一定要闭着唱哈。这个即是促音就是短音的意思哈。我爱你，爱你不是一字也两字，2、3、4，来，好，这个 re 就比较高了哦，请要注意一下哈。这个抬头挺胸这个核心要 hold 住 ，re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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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do re， 唱高音就是一样，然后抬头挺胸免得这个压迫这个上胸呢呼吸也不顺畅，对不对唱高音我们要抬头挺胸，而且脖子请不要像伸长脖子像不是往微熊爱玲就要往伸长脖子，不是唱高音呢，我们要想低要想低，反而是下巴要收一下避免头抬得高高的其实这样会让你的声音压在喉咙高音反而上不去。然后呢，为了要把里面的口腔里面的肌肉打开，请要张大嘴这都是帮助的方法了帮助你把高音能够发上去能够唱上去来，我们唱这里。Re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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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do re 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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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mi re do， 来再来一次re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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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do re so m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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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mi re do， 这个地方是休止符，对不对这个前面呢我们没有直接唱还可以，但是这个地方呢如果你怕你自己会拖拍拖太长，或者你会抢拍，那请务必要一下数一下拍子啦来我不甘予你孤单一个点向你孤单孤单，后面要收尾音是一个我不甘予你都是闭口音，请一定要记得把嘴巴合起来，甘就不对了甘要闭起来我不甘予你孤单一个点向这里还有一个半拍的音点向你点向你点向你所以这个正好把嘴巴闭起来，点向你我不甘予你孤单一个点向你继续来啦啦嗦啦瑞哆啦嗦啦嗦咪瑞咪嗦2、3、4，来这个哇很短这个每一个第一拍呢都每一个第一个音第一个字都很短，啦啦啦啦嗦啦瑞哆啦嗦啦嗦咪瑞咪嗦2、3、4，来啦啦嗦啦瑞哆啦嗦啦嗦咪瑞咪嗦2、3、4，来我们唱歌词。我希望的希有2个音，我希望的陪伴你身边，陪伴你身边这都有2个音，都要注意我希望的陪伴你身边2、3、4停然后再咪瑞哆2、3、4停这个哆呢比较低但是千万不要咪瑞哆把头低低的这个声音就通通压在喉咙，不对我们唱低音反而要想抬高。老师你刚刚说唱高音，对没错，我说唱高音要低头然后呢这个唱低音要抬头，那是不是就正好相反呢？对不对？高要想低，低要抬高，对不对？
对，这样是不是比较好记？有吼，来咪瑞抬高唱哆，咪瑞哆2、3、4、5啊，你唱哆呢，脖子抬高才不会压在喉咙哦，这样喉咙会不舒服。来咪瑞哆2、3、4、1啊，哆瑞哆瑞咪嗦，哆瑞哆瑞咪嗦，来我们连起来，咪瑞哆2、3、4、5，哆瑞哆瑞咪嗦，单西瓜单啊，我有加装饰音哦，瑞咪瑞哆啊，瑞咪瑞哆，单西瓜啊，踮在他乡，搁一摆来，单西瓜啊，踮在他乡。好，来咪嗦嗦咪，咪嗦拉哆瑞，来咪嗦嗦咪，咪嗦拉哆瑞2、3、4，停停啊，这要停停啊，咪嗦嗦咪，咪嗦拉哆瑞2、3、4，停停，来酒啉奶。酒饮奶饮啊，饮也是要闭口啊，请帮我把这个字圈起来啊，饮要闭口啊，这个我忘了圈啊，酒饮奶，酒饮奶哈，咪嗦酒饮奶，酒饮奶，望月想你，咪这个字不用唱谱的时候不用唱邦，但是唱邦的时候要有两拍啊，咪瑞二瑞哆拉哆哆2、3、4、1啊，就结束了。邦月，我有加装饰音，望月想你。好，这样就结束了。来，我们唱第2行歌词来，1、2，我不是存心要来耽误你，存心要闭口哈，耽误哦啊，有2个音，请注意哈，我不是存心要来耽误你，是因为环境袂当互我遐如意。有没有发现这里有2个音啊？还用一条弯弯的圆滑线把它连起来，有没有？有吼，如意袂当互我遐如意。咪咪瑞，是因为环境袂当互我遐如意。好，接下来来，我无奈心情，就写批安慰你。来，搁一摆来。我无奈心情，心闭口音哦，无奈心情，就写批安慰你。我以后会真心照顾你。来，是的，以后会有2个音，真心照顾你啊，都要注意哈。我以后会真心照顾你。停，现在我踮在他乡，酒饮奶，望月想你。好，这样呢，望月想爱人就给大家介绍完了。你如果喜欢我们粤语爱唱歌，介绍你好听的歌曲，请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并打开铃铛，就会有讯息提醒你啊。好，我们今天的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这里呢。下一回合我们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日文的歌词啊，请大家拭目以待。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我们拜拜。